麻烦请你姐帮忙送糕点过来吧，是来送糕点的吧？现在要走了吗？是不是值得赌上我的人生的地方？我想来看看，所以才来的。老公，那车是谁的？学长的心已经离开你了，我劝你面对现实吧。不管多喜欢我老公，多羡慕我，就要搞垮人家的家庭吗？事情变成这样，我们就会更难在一起。动力的爸，周一至周五晚间7点，未来戏剧台幸福泡菜店。